和珅给出上联，三斤四两五花肉，纪晓岚对出下联，和珅立刻变了脸。21世纪初，铁齿铜牙纪晓岚风靡全国，剧中纪晓岚与和珅在乾隆帝身旁明争暗斗，现实中和珅曾出上联三斤四两五花肉，纪晓岚立刻对出下联，和珅立刻变了脸。探寻历史中的宝藏，点击订阅，纵观史书，康乾盛世暗流涌动，党藤之争无处不在。清代乾隆年间，社会经济文化空前繁荣发展，百姓生活富足和乐，史称康乾盛世。然而与历史上的多数朝代一样，朝堂之上暗流涌动，党藤之争未曾断绝。当时的统治者乾隆是一个英明皇帝的同时，也是一个凡人，任用贤能之士治国与宠爱阿谀奉承之徒，对皇帝而言并不冲突。纪晓岚与和珅二人得以同朝为官，与此不无关系。乾隆喜爱诗词和古籍，时常在说话的时候引经据典，平时也爱吟诗作对，极会揣摩圣意的和珅由此获得了圣心。史料记载，乾隆曾在一次下令时引用了《论语》中的虎刺出鱼匣，在场的大臣并不知道这个典故，故而摸不着头脑，无人应答，只有和珅准确地说出该典故的意义。老虎、犀牛从笼子里逃出来，是谁的过错？该命令实则是要追究管理人员的责任。无独有偶，有一次乾隆在翻阅孟子，由于天色昏暗，无法看清楚书上的注释，命和珅掌灯。和珅恭恭敬敬询问乾隆是要看清哪一句的注释，得到答复后，和珅立刻将书上的注释一字不漏地背了出来。和珅得势后更是卯足了劲投乾隆所好，由此获得了不少权力与好处。与和珅形成对比的是清流一派的纪晓岚。纪晓岚用13年的光阴，以博大精深的才识和惊人的意志力，完成了《四库全书》。该书几乎囊括了乾隆以前中国历史上的主要典籍，《四库全书》总目提要的编著任务，从66岁到75岁写了5部笔记小说，总称《阅微草堂笔记》。这些让纪晓岚成为中国历史上赫赫有名的才子。纪晓岚生于1724年，比乾隆小13岁，比和珅大26岁，与电视剧中三人年龄相仿的设定并不一致。举个例子，1776年乾隆41年，26岁的和珅担任军机大臣，同年担任兵部侍郎的纪晓岚52岁，乾隆已是65岁的花甲老人。纪晓岚的大儿子纪汝吉出生于1743年，比1750年出生的和珅还大7岁，纪晓岚焉敢不离手，这一点倒是和电视剧中十分相似。民间有传言，纪晓岚的烟锅是特别定制的，比寻常人用的大很多，找遍全京城也找不到第二只这么大的烟锅。不仅如此，据史料记载，纪晓岚不喜米谷，餐餐大啖猪肉，曾有访客在饭点时拜访，亲眼看见纪晓岚一顿吃下3斤猪肉。由于喜爱吃猪肉，特别是猪五花，和珅拿这事出了一个上联来讥讽他，甚至由此牵出一桩与饭菜有关的贪污案。某次在乾隆用餐的时候，桌上新上了一盘五花肉，和珅一见这五花肉就想起了爱吃肉的纪晓岚，便向乾隆提议自己想出对联考考纪晓岚。得到乾隆的允许后，和珅笑盈盈地念出了上联三斤四两五花肉。和珅所出的这个上联，除了字面上指出五花肉的重量，更是在讥讽纪晓岚爱吃肉，一顿就能吃下3斤4两的五花肉。想要对出下联，难的不是对仗工整等技巧上的功夫，难的是回击其中的隐喻，得反讽回去才不落下乘。念及此，纪晓岚施然念出了下联5两6钱7把葱。从字面上看，上下联对仗工整，节奏相应，但略一思索其意，便会发现不对劲，5两6钱才买7把葱，这和当时的物价是极不相称的。饶是乾隆久居深宫，不曾进出菜市，也听出了不对。要知道当时宫中的士兵2年的军饷也不过如此，普通士兵给皇帝打2年工只能买上7把葱，显然是不符合常理的。乾隆面露不愉，提出了质疑。纪晓岚不慌不忙地解释道，御膳房的葱采购价正是如此。原来和珅暗讽纪晓岚爱吃猪肉，纪晓岚则拿和珅惯常贪腐进行反击。上下联相对，不仅数字工整贯穿，双方更是你来我往，互相攻击，
准备看纪晓岚笑话的和珅吓得脸色大变，御膳房的采买正是和珅的肥差。原打着如意算盘嘲讽一下纪晓岚，不成想砸到了自己的脚，将自己的贪污事实摆上了明面。其实和珅的贪污没有乾隆的睁只眼闭只眼是绝对无法进行的，但经由此次对对子，御膳房过高的采买价格已经摆上了台面，此时乾隆再不发话有包庇之意，只能彻查。说是彻查，其实也不过是让和珅在御膳房里找出两个人惩治，和珅本人的地位丝毫没有撼动。这类的贪腐在当时极为常见，实在算不上什么新鲜事。嫉恶如仇的纪晓岚虽不与和珅同流合污，但也并非和贪官污吏势不两立。1768年乾隆33年，纪晓岚曾向他的姻亲退休多年的前两淮盐运使卢建曾暗传信息，打发家仆连夜送上一封信，信内无一字，仅有一小撮食盐和茶叶，盐引亏空，立案侦查。纪晓岚的意思卢大人这等官场老狐狸立刻懂了，结果纪晓岚送信的事情被和珅探听到，上奏给乾隆了。纪晓岚因此被发配至乌鲁木齐赎罪。卢建曾是纪晓岚的二女儿的公公，若是不施以援手，二女儿难逃株连。为救女儿，纪晓岚不得不送这封信。乾隆后期贪污案频出，花样繁多，且官官相护，极难查处。清朝政治的腐朽阶段已然深入其根。乾隆45年，和珅创制了易罪银制度，让清朝的贪腐程度更上一层楼。易罪银又名易罪罚银，主要针对督府等地方大员而设，但易罪银的对象包括各方高官和富商，用通俗的话来说，就是违法乱纪后可出资赎罪，只罚款不坐牢。出资赎罪的标准是官吏的收入和罪责而定，少则一二万两，多则三四十万两，还可以主动多罚，罚得越多证明对皇上越忠心，甚至可以当上更大的官。易罪银制度让贪官不怕事情暴露，只怕自己贪得不够多，不足以拿出足够的钱抵罪，收上来的罚款大部分流入内务府供皇室消费，少部分留在地方作为水利等工程用途。如此大手笔的贪腐制度，完全将罪责推到和珅身上是说不过去的。不得不提及当时的统治者乾隆。乾隆在位期间干了不少大事，十大战功六次南巡，让乾隆在历史上留下了美名，但这些无一不是需要钱财的。枪炮一响，黄金万两，十大战功花掉的银子不计其数，六次南巡更是劳民伤财。乾隆40年，乾隆把整个国家的财政和皇家内务府都交给了和珅打理，彼时国库已经外强中干，经和珅打理几年下来，乾隆只管花钱，国库反而有盈余了。和珅甚至在没有动用国家和皇室的一两银子的情况，让皇帝舒舒服服地完成了第五次和第六次南巡，皇室宗族的寿宴也让和珅办得十分妥帖。乾隆七旬庆寿以及千叟宴规模宏大，账目漂亮，让乾隆十分满意。和珅将生财之道卖与帝王家的同时，自己也赚得盆满钵满。由于和珅的生财之道多用在贪官奸商身上，与百姓无直接联系，又经过了帝王的允许，避免了朝廷的经济崩溃，和珅一直深得乾隆的厚爱。说到底，和珅不过是在完成皇帝的旨意罢了。嘉庆四年1799年正月初三，乾隆驾崩。第二天，嘉庆皇帝等不及办完乾隆的丧事，便迫不及待褫夺了和珅的职务，给和珅定下二十大罪状，并赐死和珅，自知大势已去。和珅怀着对景商前世怀才误此身的哀叹，终结了这一生。不久，和珅跌倒，嘉庆吃饱的传闻无人不知，至今仍为人乐道。据《清稗类钞》第四册《嘉庆吃饱》所记，和珅贪污之家财高达八亿两白银，但也有不少人有疑问，因为乾隆时期国家的财政收入每年一般白银在四千多万两，粮食九百万担左右，棉花、草料等食物不计，和白银七千多万两。和珅掌权二十余年，且并非一开始就身居高位，贪污如此之高的数目，可能吗？2009年，江苏省南通市如皋市的戴姓家族找出了一份查抄和珅家产的清单。嘉庆四年正月丁卯，抄检和珅相府物品清单，为和珅的家财下了一个具体的结论。根据这份清单，将金银器皿、
字画、古玩等折算后，共计超没家财约合白银 2.2 亿两，按16两制。这批财物当时查抄后，分给了皇亲贵族、朝堂官员一部分，也有地位的太监们都分了198件衣服，余下的变卖换成现银，上交国库，而后多部分用于军费，少部分用于招抚难民。乾隆重用和珅，敛财于官员，官员敛财于百姓，朝廷与民争利，积累了巨额财富，但官员们已经失去了道德和民心，为清王朝的覆灭埋下了巨大隐患，封建专制终将走向灭亡。